喂，亲爱的，说话方便吗？有人。什么？家里停电了？我这没停呀。啊，我想你了，咱们能见一面吗？没有米了，菜也没有了。那行，等你方便我再联系你吧。哦，那行，那我一会儿买点给你送过去吧。这下雨天路滑，你就不要出来了。哎，啊，好的。谁呀？谁？啥都要问，我前男友。就你还有前男友？一听就是你爸。是，就你聪明，啥都知道。走吧，去买点菜给我爸送去。我不去了，你自己去吧。哎呀，去吧。我不去了，你自己买点东西吧。那我去了啊。去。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老爸，假如我出轨一次，你能原谅我吗？能啊。老婆你真好。那如果我出轨一次，你也必须原谅我。我告诉你，你出轨3次，我可以原谅你3次，但是你回来一定会欠一屁股饥荒。那如果我出轨3次，你也原谅我3次，我回来一定可以给你换路虎，行不行啊？那不行。格局呢？格局打开呀，兄弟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在这个陌生城市里。你有病啊！你打我干什么？你起床干什么？我做饭呀！你是不是睡傻了？那是你该干的活吗？来，我问你，我娶你来家是干什么的？享福。有人知道就好。我跟你讲，下次再让我看见你踏进厨房半步，我腿给你打折，明白没有？明白了。明白没有？明白了。来，给，先吃个水果垫垫，一会儿我做好饭，我喊你。哎，老公，快看，你亲戚！哎呦我的妈！我亲戚，他怎么跑这来了呀？哎呀，肯定是快过年了，他想你了呗，来看看你。也是，我要是不和你结婚，我也没这亲戚。啥意思呀？啥意思？你傻还是我傻呀？孩子他小姨你都不认识了呀？哎呦我的妈！珍惜放下自己的深情，爱会成最后今生相爱，花开不。哎呦我的妈！喂，姐，这就门派派太上头了，你看派派大更新了，又添新玩法了。今天派派更新大陆开启，人超级多。点击视频下方链接下载派派，一起游看大陆。你刚才打我了？啥呀？胸错了吗？你别笑。你这样转一脸。哦。有人珍惜。
你的梦中被现实打破，妈，有人给我爸打电话。你爸在洗衣服，我在拖地，你接吧。喂，你家灯泡坏了，叫我爸去修，让他过去吃饭，顺便带瓶酒。谁呀？这是男的女的？女的。啥？再给你带2000块钱？这可不行，我们家的财政大权不在我爸手里。拿过来。喂，你谁呀你？啊，把我老公当你老公使唤了，又是修灯泡又是拿钱的啊！你家灯泡坏了你自己不会修吗？你没老公吗？还真拿自己不当外人了，滚！什么？叫我妈别回去了？那我呢，外婆？什么？是你外婆？快把电话给我。挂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喂，哎，四哥，四哥，那个你现在说话方便不？现在呀？方便，有啥不方便的？你说吧。那行，那个我这边着急用2万块钱呢，我给你个卡号，你赶紧给我转过来，着急啊！不是，你说啥有点钱呢？我说2万块钱。喂，我说我，喂，咋卡了？啊？我这没卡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喂，挂了。老公，拜拜，拜拜，走啦。拜拜。有人拜拜个爸呀！拜拜，等我有钱，我第一时间我还了你。喂，兄弟，包厢开好，酒点好，再多叫2个杯子。今晚所有的消费全部由我买单。啊，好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酒点好，再多叫2个妹子，打死你光棍，打死你，打了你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有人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闭嘴！你这么晚又要上哪去？唱歌。你这一天不是唱歌就是喝酒，不是喝酒就是唱歌，你眼里还有我吗？还有这个家吗？你是在跟我说话吗？啊？你是不是又回去求大小王了？咱们这个家谁说话算数？你心里没点数吗？啊？给我拿着钱。没有。我告诉你，喝酒唱歌就像我爱你一样，这辈子见不了，下辈子我也没打算见，明白不明白？明白了。明白还不给我拿钱，快点！你别笑。牛逼 class。作业作业。拿来吧你，说什么说啊？磨吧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那你今天晚上还回不回来？男人的事少打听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要睡觉了，我告诉你，别碰我，谁碰我谁是畜生。有人。第二天，你别笑。作业赚人赢吗？我哎畜生都不如。哎呦我的妈！
太阳出来晒东边，你和你老公结婚是同一天，对不对？对，你算得准。山是山来水是水，你和你老公亲过嘴，对不对？对对，你算得准。公鸡叫，母鸡跳，你和你老公睡过觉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你算的可真准。一让你拿个快递，就问我买的啥，买的啥，买的飞机，买的大炮，啾下，哎呦我的妈！当啥飞你啊？娶个媳妇儿你怕花钱，你娶媳妇干啥呀？你打不打光棍呀？光想着1分钱不花就让媳妇伺候你，你咋想的那美呀？一说你的眼睛就翻了翻了的，你是不是又分不清大小王了呀？啥也不是。哎，老婆，你帮我拿下纸巾。哎，好。哎，老公，我喝这一杯吧。我喝这一杯。我喝这一杯。我喝这一杯。哎，老公，抖音电商现在有活动，你看。现在上抖音搜索“新年一起碰一杯”，分享碰杯时刻，晒出你的新年碰杯仪式。真不错。来，干杯。哎，床太大，被太薄，老公不搂睡不着。腰太疼，肾太虚，没事别给我瞎逼逼。横批：一碰不碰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要睡觉了，赶紧给我走。烂泥扶不上墙。你别笑。作为专业的演员。哎呀！老婆，你给我10块钱，我去换桶水。你要钱就要钱呗，你能不能像个爷们儿一样？最讨厌你这样了，一点都不像个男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多了，你别笑。不多，都拿着。喂，昨天太忙了，没接你电话。怎么啦？喝酒啊？行吧，有空了你再打给我，爱你。好，那我就不去了，你们喝吧，我在家陪我老婆看电视呢。哎，那我过来啊！哎，好。谁呀？老王喊我喝酒呢。哦。你在找这个吗？走吧。干嘛？去医院门口。去医院门口干嘛？救护车来拉你，太贵了。哎呦！老婆！现在都几点了，你还不起床？太阳都下山了，我都下班了。你是出差了，又不是出台了，你赶紧过去。有人出差是挺辛苦的哈，是得多睡会儿。你想睡多久就睡多久，我去给你做饭去啊。来，关灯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什么时候借的钱？这是我结婚之前借的呀，还不是为了给你们家彩礼吗？你借钱娶我啊？我在赚钱还你借的钱，我这不是自己花钱娶我自己吗？有人好，又上当了。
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锦上街，你别笑。对吗？哎呀！你抱着别人还说爱我。有人。哎呀，完了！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把我的梦想就卖了3两看，转眼上来13场，熬一锅人间呐，找一口铜钱。我忽然想念自己曾经发过的哎呦我的妈！给月亮这根烟，这些年呐，我曾经你自己有老婆，你不喜欢，哎，你喜欢别人的老婆，那别人喜欢你老婆吧，你还不乐意，你说你还是人吗？你那格局呢？啊！给我找2个娘们儿。要什么样的？越漂亮越好。你别笑，臭不要脸的，做梦还在找娘们儿。一个给王总，一个给张总。那你呢？我不要，我有老婆。哎呦我的妈！跪下！知道错了吧？知道。膝盖疼不疼？疼。错哪了？昨天晚上你出去喝酒，不该给你打电话发信息。下回呢？不打了，不发了。你别笑。说点好听的。你是我这一辈子跑掉鞋底都追不上的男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去把饭做了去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呀！掉钱了？没有啊。我看。对。你别笑。你见了？哎呦我的妈！每天都要喝酒，你要是能把酒戒了，我就能把你戒了。你说话算数吧？算数呀。7天后，老公，喝一杯吧。不喝。俺喝一杯嘛。戒了。以后咱不戒了啊！来，喝一口，喝一口嘛！哎，你就喝一口，嘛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
我要跟你爸离婚了，你跟谁？你还不如直接问我，跟后爹还是跟后妈呢？妈，你可别站在这山望着那山高了。男人就像个袜子，拎起来都一个味儿。你以为换个脸就不一样了？行了，都一把年纪了，该干什么干什么去吧。有人。讨厌啊！哎呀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什么？借2万块钱？不是我不借给你，我们家的财政大权还不归我管，在我媳妇手里。什么？你不信啊？那我让我媳妇跟你说。不借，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，我也不借，就是不借。哎呀！喂，爸，你听到了吧？不是我不借给你，是你女儿不借给你。当初我俩结婚的时候，你千叮咛万嘱咐，让我一定要听我媳妇儿的话，难道你忘了吗？喂，爸，爸，哈哈了。